个气，你闻到那个味道就是那么回事。现在有那种感觉？有。像我今天的杏鲍菇是用新鲜的，那我猴头菇我今天是用冷冻的。哦，冷冻的。对，那冷冻的部分就是它是干燥的，然后再做调理完之后再把它放冷冻。那今天如果是用新鲜的猴头菇的话，它的口感跟冷冻的口感是完全是不一样的。如果是新鲜的猴头菇，我们在吃的时候会比较偏软烂。对，那这种的话，它是因为它经过干燥脱水之后，它的纤维质就很。非常的明显，了解了。像我们把它切片，对，会不会还是需要去买到老姜？其实上你就看气候的变化下去斟酌也都 OK。对，那我现在把整根的猴头菇啊，先把它切对半。不是猴头菇啊，不是猴头菇，我现在把杏鲍菇切对半之后呢，然后我们把它切成这个格子状的。哦。为什么要把它切成格子状？等一下，我们在煮的时候，第一个它可以迅速的入味，然后再来的话，它有一个特殊的口感。那再来的话，就是整根，我如果不是这样子切的话，我今天是把它切这样子，是。那实际上，我现在把它切一个，就是说我可以把它切成是圆柱状的，一段一段。对，那一。对，一段一段之后呢放上来，然后一样是把它改上这个十字刀法。我看你这十字刀法并没有切得很深的。对，那这样子像这个就变成是素干贝。而且是 A 级的，这是 A 级的，特别的大。A 级干贝。对，好，那我现在弄好之后呢，像我现在原则上像我们在家里煮的时候呢，我们都是用这样整根的啦。是。那可能观众朋友说这样子的话。它不需要那么大口的，实际上我们可以把它切成中间再改刀，对，再改刀，对不对？对。然后这边有一个要提醒各位观众，就是说千万不要切得太小，因为切得太小，实际上等一下我们在吃的口感是不太一样的，因为它会缩，对，对不对？缩了以后，它吃起来那个视觉效果啦，或者吃的口感啦，就会打折扣。对。好，材料我们现在备齐了，我们就可以开始准备起锅了。OK， 好。先烧热锅子，对，然后我们先加一点油。好，那这时候我现在没有先用麻油，所以这个麻油你不是先用？因为麻油的部分它比较不耐高温，所以它的起烟点会比较低一点。对，所以我们先用耐高温的油先。OK， 对，就用沙拉油，或者用玄米油，这样子都可以。好了，我先用一点点耐高温的油。好了，弄好之后呢，我们先煎杏鲍菇。好了，杏鲍菇我们先把它煎到金黄色。是。好，那菇里面有很多的多糖体啊，等一下它熟透之后呢，里面的这些的水分会慢慢的释放出来。对，你刚才没有加太多的油，是不是因为菇类太容易吸油？对，它会吸油。我加了再多，弄可以聊聊。对，不用加太多的油。好，那接下来有没有很迅速就是把它捞成金黄色？是是是。好，那煎香之后呢？实际上，我们可以先把它捞起来，可以。那你要用圆锅也可以哈，就是把它用在圆锅也可以。好，那我现在全部都把它倒起来。来，煎香的杏鲍菇啊，先拿出来，因为呢，我们接下来在锅子里面补油。对，因为你如果还把它放在里面，你加了油又被它 keep 不了掉。对，然后再补一点油，然后我们现在煸姜。我们先把姜放进来。如果在冬天做这道菜的时候，对。在煸姜都会希望姜煸嘎哒哒哒哒，对，煸上皱皱，对，产生恰恰的效果。是，可是我看你现在好像只是一丝一丝这样子煸一下，是不是因为季节的关系，我不要吃到那么燥的东西？其实上我就是讲过，就是说你可以选择，就是说我稍微煸香加进来，或者是说我可以把它干煸比较干的时候加进来可以。那实际上说你比较赶的话，就是。可以建议大家，你的姜啊，就是刚才焦哥讲的，就是说我可以把它煸得比较干扁状的，就是把这些的水分脱干，但是我可以用那个麻油把它泡起来，哦，所以随时再用就可以了。哦，了解了，了解。它可以放一整年都不会坏掉的。是是。那毕竟你要把那个水分煸掉哈。对，否则有了水分就不容易保存。是。好，那这时候呢，我们把杏鲍菇再还原哈。那因为杏鲍菇它不适合在刚才为什么不先煎完杏鲍菇放入姜，因为你在锅子里面放太久之后，它水分会一直出来，一直出来，哦，就是我们讲的那种多糖体释放这样子的水分了。那你这时候姜就煸不香了哈。好，那我们把这个猴头菇放进来。猴头菇加进来。好，这时候呢，我们就准备加水。好的。好，中药材可以进来。OK。
些水加进来了。当然了，如果你今天喜欢喝汤的人，你的水可能可以加的多一点，对，可以加多一点，多喝两碗嘛，对不对？好，好，那加进来的时候呢，像我们今天是没有加米酒类的，加酒精类的。那其实上素食的话，我们如果加酒的话，它必须要把那个酒精成分挥发掉的。所以素食不应该喝酒，对。可是素食可以接受适当调理过的米酒水。对，那加米酒的部分就是说我必须要把那些酒精成分给它一定要底下加热让它滚，对，上面点了火让它挥发，对，这样子上下夹攻。对，那你没有这样的话，可能是吃了之后你就它就醉了，就破功了。对，就破功了。那原则上如果这样嫌疑的话，我们就宁愿就不加就好了。OK， 对，了解。好，那这时候我们就把中药材全部都放进来。嗯哼，嗯哼。那中药材的部分呢，我今天没有用那个药布包整个装起来。是，我们也可以就是说，你如果我不希望看到这些的中药材多杂杂的，对，你可以把它用药布包把它装起来。嗯，好，那实际上这个要煮多久呢？大概如果我们煮滚的话，我们大概素食，因为它没有像荤的肉啊排骨，那原则上我们就再煮个五六分钟。那实际上如果用鸭哦，如果煮荤食，对，我必须要去掌握里面的羊肉啦、鸡肉、鸭肉它的熟度，对，熟度。可是呢，杏鲍菇刚才你煸过了以后，只要撒盐都可以吃了。对，所以现在这锅里面除了这些药材之外，其他应该都是可以吃的东西。对，好，现在哦，如果我的这锅里面放的不是猴头菇，是，不是杏鲍菇，对，而是切块的鸡腿，切块的鸡腿 ，OK， 对，那么我这应该煮多久才会比较 OK？ 鸡腿的部分它又有分，就是说你今天是不是土鸡、肉鸡？那如果红阿龟哦，红阿龟的话，它因为它是有在运动的，是，所以绑鸡腿的、绑鸡头的、绑鸡腿跟绑鸡肉的话，大概是在15分钟左右 ，OK， 对，到20分钟，就是滚了以后小火让它煮15到20分钟。那15到20之间的这个时间之内，就是看在你的大小块，对，那今天如果是肉鸡的话，就也蛮快的，大概7、8分就熟。肉鸡会比仿土鸡省一半的时间，对 ，OK， 因为它两个的肉质不太一样。好，那如果你先讲啊，如果我今天放的是猴头菇跟杏鲍菇，放在压力锅里面，只要上压就可以熄火了。对，上压就熄火了。但是如果我是红阿 K 放到快压力锅里面，如果是压力锅的绑鸡肉的话，这些鸡肉的部分，那你如果是切块，切块的部分大概是我们刚才的那个，应该是8分钟，对不对？其实上不用那么长，5分钟。5分钟大差不多，但是3到5分钟，对，3分钟大概是肉鸡大概是2至3，然后绑鸡肉的话，大概你那个论据就是3到5，对，那是切块的 ，OK。那如果是整只的话，没有，因为这个东西大部分大家都是已经切块的，对，没错，对不对？适口大小，对。好，那这时候我们可以加入一点的盐巴跟胡椒粉。对，因为今天我们没有加酒，对，我们否则如果加酒的话，你要把酒挥发掉了以后才去加盐，对，对不对？要不然的话就会有一点点苦的味道产生，没错。好，那。我们家最喜欢的会加高丽菜。嗯哼，对。好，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加高丽菜。而且高丽菜啊，你还可以这个洗好、切好了以后准备在那边。对，这样子，放一批，吃完了以后再放一批。对，借由它好吃的汤头，让这个高丽菜能够多吃高丽菜了。对，然后这是高丽菜，我们几乎都会用丝的。哦，都是用这样剥的。好，那我们大概是这样的量。好，那把它放进来。对。有没有发现我们的麻油还没加？好，对，是你漏了，没有漏的，就是，我刚才讲一直提醒，就是说我们麻油不要先去煸东西，那因为锅子只要里面没有水分的部分，锅子的温度它会一直上来，对，那实际上我们有加了水状的东西，这时候我们再加麻油，所以你可能会电视观众朋友可能就说，奇怪，刚刚已经煮的那么干，那实际上如果论起这个我们刚才讲的那个冒烟点的这个程序的部分，它实际上是要有水再加进来。Okay. 那这时候先跟大家讲一下这个面线啊，我今天面线的部分跟普通的手工面线不太一样。我们如果买到面线是有那种橡皮筋的，是好那种传统面线的部分呢，你不能直接下进来，下进来这样就太咸了。对，好，因为你刚才里面调味，你又试了，觉得是刚刚好。对，对，那一种传统有橡皮筋的那种市场的手工面线的部分，我们必须先把它洗过，水煮过。对，好，那再把它洗过。煮好的
还要再漂水，对，才能够加进来，这样结合。而且这时候你那种手工面线也比较不烂，好，你要必须要洗过、烫过、再洗过、再加进来，好，那这种面线是没有比较没有咸分的那种，你就可以直接加进来。OK， 好，那直接把它放进来，放进来，有点像这种面线，只要煮滚就好了。嗯哼，好，那我们就把只要水再煮滚，让它变软。不是这样子，几根几根的顶翘翘的，对，这样子就好了。对，啊，对，好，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把它麻油面都已经面线都已经下进去了，这个时候才加欧麻油。对，好，那等一下这锅会很香。是的，对。好，那这时候我们把面线夹起来喽。OK， 来，汤也是重点，很多人呢喜欢多喝两碗汤。对。那实际上，我今天如果面线什么都不加，它可以用这样子的麻油鸡火锅也可以。哦哦哦，就刚才那个汤底。对，用这样子的汤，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看这里面涮一些你想要吃的食材。是的，对不对？